Hello， 大家好，圣诞快乐！最近总是这节日那节日，聚会不少吧？捏捏肚子，还不快节制节制，不然到春节七大姑八大姨又要说，咦，这玩意儿营养不错呀。所以呢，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一道轻脂减脂的温沙拉——鸡胸肉藜麦沙拉。那这个鸡胸肉呢，不用加油，也可以有美味多汁的方法哦。我用的调味料是这2天自己做出来的，平日里不管是炖肉还是腌肉都非常方便。上面有写用到的香料和干货，这些香料和干货用搅拌机打碎以后就可以啦。这些香料呢，可以让肉变得更加的鲜嫩多汁，还少了腥味。如果不想自己打香料，也可以选择13香加炖肉的那种山楂和海米就行了。除了香料，还有1碗葱姜水，这个就是把葱和蒜切碎以后加凉水，再加一点盐须子一起泡，泡久了就出味道了，非常的香。首先让我们来准备鸡胸肉，因为我买到了这一块鸡胸肉比较厚，所以我会给它切成2半。准备一个盒子，把鸡胸肉清理干净以后，用厨房纸擦干多余水分，加入香料、葱蒜水、一点味淋或者是料酒，盖上盖子放进冰箱，至少腌4小时以上。这一步非常重要哦。除了鸡胸肉呢，还有饱腹的藜麦以及洋葱和芹菜。到了要做晚饭的时候，就可以取出来啦。先把鸡肉提前半小时取出，把肉放置到室温，记得一定要放置到室温哦，这一步很关键。那来准备一下配料好了，这次我们会用到了藜麦以外，还有芹菜和洋葱，这3个东西都具有非常强的饱腹感、低卡、粗纤维，并且能够排毒瘦身。把洋葱逆纹切，尽量切薄。把芹菜也尽量切薄切丁，这样一会儿才不会烫得太熟，也能保持脆的口感。把凉开水烧到半开不开的时候，下洋葱和芹菜，我们就只是要这样子随便过一下水，让它去掉那种生冷的味道，不需要烫到熟。这样子荡一下水，也可以让洋葱的味道不会那么的冲和辣。烫大概30秒就可以捞出来了。加一点点的日式酱油、黑胡椒粉，拌一拌。让我们来煮藜麦，藜麦加凉水清洗一下。然后我用的是炖好的牛骨汤来煮藜麦。如果你没有准备好高汤的话，也可以用白水，不过就得加点盐了。这个藜麦和汤的比例呢是1:2，这样煮熟以后，正好汤汁会被藜麦全部收干。煮好以后就可以放在盘子里了。让我们来煎鸡胸肉。先用厨房纸把鸡胸肉的表层擦到没有明显的水分，这一步非常的重要，这样子不会粘锅子。我今天用的是一个无涂层的铸铁锅，因为养得不错，所以基本上已经不用上油煎了。开中大火，当手放在锅子的上方，感觉到有温度，并且有点温热的时候，就可以下鸡胸肉啦。放下去以后，不要着急翻面，这样子着急翻面一定会粘住的。等到你在边缘看到有白和黄，有点颜色，差不多成膜了以后，这个时候才可以翻面。这样子不用油也不会让肉粘住，煎牛排也是同理的。煎的时候可以稍微压压，等你压到感觉手感就像大拇指和小拇指触碰自己按压自己手肉垫的这个软硬程度，肉就熟啦。放在切熟时的案板上，让它休息一下。休息了以后，我们就可以来切它啦。
一般呢，我们都会看到很多的食谱教你怎么样做鸡胸肉不柴，但是都加了大量的橄榄油腌制。可是加了橄榄油，干嘛还要吃鸡胸肉呢？那这次这个方法呢，只用香料去腥，陈皮山楂让肉质变嫩，用干货提鲜，散发肉质的鲜味，最后用铸铁锅让它发生美拉德反应，使鸡肉变得鲜嫩多汁，又低脂低油，放上藜麦蔬菜，最后摆上鸡肉，完美。好啦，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最后祝大家双旦快乐，节日快乐！希望大家都有愉快美好的一天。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记得给我点赞或者是投硬币。如果你还没有关注我的频道，记得关注我的频道哦。那就这样啦，拜拜。